而昨天这场经典的演唱会，让好多粉丝都哭了。来看，就是音乐教父李宗盛，他呢在晚间在小巨蛋来开唱，除了重温经典歌曲之外，还跟前妻林忆莲隔空来对唱《当爱已成往事》。不过自己因为触景伤情，让他一度唱到一半哽咽，唱不出口。 熟悉的声音，熟悉的歌曲，李宗盛演唱会要跟前妻林忆莲隔空合唱。爱情可是。 复杂的思绪涌上心头，李宗盛哽咽落泪，调整呼吸，再出发。为何你不懂？别说我不懂。只要有爱，就有痛。有爱就有痛。有一天你会知道，人生没有我并不会不同。是一场太匆匆。情绪起伏，粉丝们边听边揪心。音乐教父小巨蛋开唱，就像。 时光倒流，你对我说，你好寂寞，我知道，我明了，是命运的安排也好，是你存心的捉弄也好，走吧，走吧，人总要学着自己长大。 一首首的李氏情歌征服上万歌迷的心，这一夜看到教父的铁汉，也看到李宗盛的柔情。越过山丘，虽然一半路痛，喋喋不休，是无语的哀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